好，我们还有蓝栅栏啊，栅栏我们用赭石、赭墨、赭石，然后加一点墨。叫赭墨，这个栅栏不能太艳了哈，我们用点这个墨比较多一点，淡一点哈，不要太重，淡一点，我们给它画出来哈。这边来一根啊，这边再斜着来一根。其中来一根，就这边。好，这个栅栏画完以后，待会儿我们会画个小，